天6，一只网红阿拉斯加，好大个头！我的老天呐，这么凶，它会不会咬人啊？你小心点。他妈妈说这孩子今天怨气有点重，我感觉他眼神不对劲。你都不害怕吗？又是有，我感觉你马上就笑不出来了。好乖。你快来过来找对。我害怕。先讨好一下关系，我可以进来不？有肉干就变脸了。主人说家里其他的狗狗都带出去玩了，因为豆奶的臀围实在有点大，车里坐不下，就没带它去。难怪呢，孩子有一点情绪是正常的。来，依依哄一下，我就是屁股大了点，我帮你揍你妈妈好不好？对，我帮你揍她，超狠的那种。今天的任务可不简单，还好我提前想到了办法，包让她开心的。没事儿，老天爷，等会儿不要在外头暴冲。网红狗就是会整活儿。今天带她来成都狗狗最多的地方，看美女，好俗，我好喜欢。看成都人民的悠闲，不知道她是不是理解到了我的用意。如果遇到的是弟弟，脸都要烂了。但如果是漂亮妹妹的话，豆奶是不是想结婚了？咱们去交流一下。不是，这个不行，咱就换一个。黑萨摩着多洋气，这更驾驭不了。算了，回家吧。今天见到了这么多狗，够他回去吹一宿了。回家之后我才知道网红狗吃饭的工具有多离谱。大个狗吃饭有这么大的桶装？这也太超纲了！还有比这更离谱的储粮桶吗？都知道阿拉斯加是出了名的玻璃胃，主人让我好好帮他调理一下。藏宝，我和主人什么都考虑到了，就是没考虑到。耶，饭都不吃啊！你小子心眼挺多啊！没有下药药。好，舔了2口，他觉得这个白色的粉末是我给他下药了。误会成这样，还是赶紧跑吧，我怕他给你一口。